欢迎来到 AI 视频入门课。我们都知道，如果是做内容营销，它会有两种输出内容的形式。第一种是以图片的形式，第二种是以视频的形式。前面我们学的 MJ， 它已经帮我们解决大部分图片素材的问题。可能你们会想，那视频有没有什么 AI 的工具可以协助我们更高效的把视频这个板块做好了？答案是有的。现在我们先看一下目前视频营销的一个趋势。首先，因为视频它会比图片更具有吸引力，捉取到客户的眼球。第二，因为最近几年 TikTok 的流行，现在油管无论是油管还是 Ins 都推出了对应的竞品的短视频工具，叫做 YouTube Shorts。Ins 的短视频工具叫做 Reels。我们在发布的时候可以选择这两个来发布动态，因为现在平台的政策，他们会对于 Shorts 或者 Reels 短视频进行一个流量的倾斜，因为现在它是要跟 TikTok 来进行竞争的。所以呢，为什么现在我们都会推荐大家做视频营销？这个原因就是在这里。我们都知道视频营销的重要性，那如何去做是一个问题。因为拍摄视频、剪辑视频是一个十分耗时间、耗人力、耗物力的事情。所以呢，现在有了 AI 视频工具，它可以大大的提高我们视频制作的一个效率，可以节省成本。你不需要用高昂的费用去请专业的人员来组建拍摄视频的团队，然后你可以发挥无限的创意。所以现在就是我们学习 AI 视频工具的原因了。接下来我会给大家介绍几个我常用的 AI 视频工具。首先第一个 Pictory 它能将长的视频分割为多个短视频，非常适用于社交媒体跟网站的发布。它可以帮助你更好的展示产品和吸引客户。在 Pictory 中呢，你可以先导入你的视频跟图片，选择主题，然后 AI 就可以帮你生成吸引眼球的短视频。第二个 Synthesis 这个工具提供60种语言跟声音，同时也可以提供定制化的 AI 数字人服务，让你的产品介绍、公司介绍更具有个性化、国际化。现在这个工具它是跟大牌好像谷歌啊、Nike 都有在合作的。第三个 Flicky， 我们在剪视频的过程中，找到合适的视频素材是非常困难的，有些可能会有水印呢。但 Flicky 呢，可以为你提供丰富的素材库，你只需要输入关键词，它就可以匹配到对应的素材给到你，可以简化你的视频制作流程。最后一个 HeyGen 的数字人是非常自然，而且很多让你选择的。我们可以看到图片这里超多数字人让你选择，你也可以选择定制自己的 AI 数字人，然后同时它也提供了声音克隆跟多语言翻译的功能，可以帮助你创建具有吸引力的多语言视频。我们所看到的表格就是对前面4个工具的独特性跟优点进行汇总。我们可以通过预算、性能还有需求来选择不同的 AI 工具。假如我们想要长视频变成短视频，我们可以用 Pictory。那如果你想要更多的素材库呢，你就可以用 Flicky。如果你想要更自然的数字人呢，你就可以用 HeyGen。因为 HeyGen 的一个成本它会比 Synthesis 会低一点点，然后它的数字人也会更加自然。那这4个工具除了 Synthesis 都是可以试用的，我们可以先注册账号，试用后台哪个顺手了再去决定是否要订阅。这么多 AI 视频工具，如何去选择呢？
当然我是全部要的，你们可以通过需求啊、功能啊、价格啊、用户体验来选择最适合自己的。因为不同的视频会有不同的侧重点嘛，你就可以根据你们公司或者你个人的一个需求来选择最适合自己的 AI 视频工具。